最美不过瞬间，两个人心照不宣，信任占据心田，思念随心而变，猜测你的小情节，这种感觉陪你浪漫岁月，承诺并非来的普遍，爱的讯号在画面里对着同影。 呼吸。 相公，咱这婚礼玩这么大，这么刺激，别装了，娘子。哦，不，常公子，你都换装了，为何不把你这女相也换一换？你这妆，化不化有区别吗？那你还跟我成亲？你也别慌。 本王呢，无非是想跟你谈谈。你管这个叫谈谈？人呢？一日夫妻百日恩，家暴不可取啊，相公。是谁派你来杀我的？我不是杀手。谁是？人呢？我明明就把那两个人撂这儿了。你想回地牢跟我唠，还是？ 想下地府跟阎王爷了相公，饶命啊！相公，我就是一个见财起意、目光短浅的小贼，我哪敢行刺您啊！你一定得相信我，咱这婚姻不就建立在信任的基础之上吗？啊？嗯，我相信你。毕竟，死人最诚实了。 您这是做深爱相公？喝了它吧。刚过门的娇妻就横死家中，红白事前后差了不到十二个时辰，老太太知道了会伤心的。你的后事我会帮你安排妥当，这样你死的明白，我也活得清白。您乃崇王府堂堂六王爷，在大庭广众之下竟与我一小贼成了亲，这事儿要是传了出去。 崇王府几代人的声誉，不就都被我给毁了吗？不对，那两人没准就是他藏的。这看来是局中局啊！赌一把。这崇王府的六王爷看似精明，实则也不过是一个毫无谋略的莽夫罢了。 看来我赌对了。现在，我是不是杀手根本就不重要，我是重六娘子的身份更重要。只要我还活着，他们就一定会来联系我，你就有机会将他们一网打尽了。 你刚讲的这些话，都足够处死你好几回了。嫁鸡随鸡，嫁狗随狗，我贱命一条，不早就属于你这个贱人了？不愧是我的娘子，够贪图优雅。那咱也喝个交杯酒，走个过场。都嫁这儿了，不能怂啊！ 这<喝>酒，本王又不是魔鬼，这个只是红糖水。大喜日子，不得喜庆喜庆。看来真是红糖水，喝就喝。以后啊。 你就是王妃了，王妃的样子你都得有。你的名字叫做文文文，这什么破名字？是从藩国远嫁到此当的王妃，你的身世我会让梦玉整理成书，全都给我背个滚瓜烂熟。 管你呢，小离待会儿就拜拜。嗯，夫人，你这去打扰他们小两口不太好吧？我这叫打扰吗？我这是去送祝福。这西域来的宋子酒，好东西呀。哦。哎，怎么有三个人的人影啊？啊？哎，这<那>这、哎、这，夫人。 <coughs> 母亲大人，您这是来？这西域风情当真别具一格呀！哼，你又在这里做什么？我……母亲大人，孟忆她……闭嘴！我问你了吗？哦，看来这老六听他的。这洞房花烛夜，不是应该你们俩吗？ 把他叫过来掺和什么呀，夫人，我。哎，这又是搞什么呀？六儿，你这这是？夫人，别误会，这个是相公给我的龙凤镯，新婚之夜嘛，搞些这个很正常的。哎呦，我的个乖乖，真是新鲜啊！ 孟义，老郭，把西域来的宋子酒给他们留下。六儿，好东西，你们继续，你们继续。这狗屁高瑶<郭>终于走了，机会来了。 意不意外？哎，相公，我早就听闻你足智多谋，但就是弱不禁风。相公，你刚刚不是还很能吗？嗯。 娘子你跑不掉的不知从何时开始越来越看不懂你我们共同拥有的难道只剩距离不 怕再多风和雨。